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Catherine。最近木影视频室即将出一个幽灵主题的小型物品包，叫做 Paranormal Stuff Pack， 中文翻译是灵异大追集。那现在这个包的制作人分享了更多关于这次的内容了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。好，那首先看到这个图，有些新的家具，这个盆栽还蛮好看的，这个窗帘也是。然后再来，他讲了一些即将来的新东西。首先有一个新的害怕的情绪，还有鬼屋的地砖特征。那关于这个 scared 害怕情绪，这个会是一个主城市的免费更新，所以每个玩家都会有的新内容。他说这个害怕情绪会怎么样影响人物，会让人物就是疯狂的大叫，疯狂尖叫啊。然后当一个害怕人物跑去向另外一个人物尖叫的时候呢，有可能会有不同影响。也许另外一个人会试着平复他，安抚他的情绪，又或者那个人会跟着他一起尖叫啊。让我想到恐怖片的既视感，还蛮好笑的。所以害怕是会传染的啊，这点还蛮有趣的，蛮真实的。那感到害怕的模拟市民会不容易跟其他人沟通啊，因为情绪不稳定嘛，然后想要到处乱跑，还有比较容易发生一些意外。然后再来，如果周围没有其他人物可以平复他情绪的话，他们可以躲在棉被里面。那如果容易害怕并不是你的人物的风格的话，可以考虑购买新的勇敢的特征啊，勇敢的人物特征。那这个是奖励商店的特征，就是透过那个奖励点数购买的。那这个害怕还有勇敢的奖励特征都是主权式免费更新，会在1月21号的时候进行更新啊。然后以往很多不舒服的人物情绪都变成害怕情绪，例如说被鬼魂吓到啊，或者是害怕深海啊，这类的情绪都变成害怕，原本是不舒服。然后再来是关于鬼屋的地砖特征，那这个就是这个包专属了，并不是免费更新会新增的。那这个房子是 Dr. Ashley 盖的，会跟这个包一起到游戏里，会在我们工坊内。那既然他们叫做鬼屋，会有什么不同呢？他说也许灯光会一闪一闪的，像在预告片里看到了吗？灯一闪一闪的，然后可能管线会有些怪声音啊，又或者恐怖娃娃在角落瞪着你看。这娃娃真觉得蛮恐怖的。那住在鬼屋里的人物还看到一种新的漂浮幽灵啊，叫做 Specters， 就是这只嘛，对吧？这小病毒其实蛮可爱的，我觉得不太恐怖，它长得太和善了。那我们可以自己选择我们要怎么样对待他们，可以对他们友善，跟他们讲话，送他们礼物，或者是不理他们都可以。然后这位 Gadry 是预告片里看到吗？这个是他生前的样子吗？应该是生前还蛮帅气的。那他全名是 Claude René Duplantier Gadry。那他生前是一个幽灵的侦探啊，幽灵调查员。那如果我们住在鬼屋里的话，就有机会遇到他。那他会教我们一些知识，又或者送我们一些有用的东西啊，帮助我们驱鬼吗？虽然说他自己就是鬼魂。那如果你获得他的认可的话，他就颁给你一个灵异的侦探的执照啊，我们就可以解锁这个灵异侦探的自由业的通告。那这个灵异侦探的自由业的通告啊，它是开放式职业，我们可以跟着我们人物一起去工作的，它不是兔子洞职业，是开放式的，这点还不错啊。不过在想啊，关于这鬼屋，我们是不是里面鬼魂都只会长这个样子啊，都会这么可爱，该不会没有人形鬼魂吧？不知道耶，希望会有人形的，因为这种鬼魂真是太可爱了，少点惊悚感啊。因为目前感觉啊，根据他的描述，感觉好像鬼屋里的鬼魂都是长这个样子吗？当然不确定了。那因为住在鬼屋里面有一定的风险，所以当我们成功度过每个晚上之后，我们可以获得奖励特征点数啊。所以住一住还会拿到点数，这也太方便了吧。那这些小幽灵可能会给我们一些宝物，我们可以收集宝物或者是卖给一些收藏家。那他说他最喜欢的新的宝物是这个 Sacred Candle， 就是神圣蜡烛啊。这蜡烛也太酷了吧，还蛮漂亮的，又发出特殊的光芒。他说这个蜡烛会保护我们不受幽灵的侵扰啊，酷耶。那我们住在鬼屋里的时候，可以透过这些神圣的蜡烛或者举行法会来让我们的人物获得平静啊，可以跟鬼共存就对了。那当然我们可以不理会那些幽灵，看会发生什么事情，应该蛮有趣的。那关于这个鬼屋，因为它是个地砖特征嘛，所以我们可以随时就是启用或者是把它拿掉都可以。那这一点蛮方便的，可以根据我们玩法自由选择。然后最后要提到，如果宠物遭骗的话，当宠物看到这些受诅咒道具的时候，他们也会有反应啊，有没有在叫这个娃娃。对了，如果大家还记得的话，都市生活遭骗有附带一个所谓的 haunted， 就是闹鬼的地段特征。那这个闹鬼跟这次这个鬼屋有什么区别？是有点不一样的，
这个都市生活的闹鬼，如果这个地段特征的话，就会有鬼魂到我们的地段上嘛，就是随机过来。可是这个新的鬼屋特征是有那个幽灵过来嘛，然后有其他特效，这两个是不太一样的。那他们说，为了让两个的分别更加清楚，之后这个都市生活的地段特征会改名啊，会改名叫做 Spooky， 不知道到时候中文会怎么翻译啊。那如果我们想的话，我们可以合并两个地段特征一起同时游玩，让这个房子变得更加恐怖，也可以。好吧，那这些大概就是即将要出的灵异组合包的新消息。那看完之后你们什么想法？我觉得看起来其实感觉内容很新鲜的，感觉蛮好玩的。不过啊，这个鬼屋地段特征，我在想到底会不会有人形的鬼魂出现啊？希望有，因为如果都只是可爱鬼魂的话，感觉就少了一点惊悚感啊。因为我觉得既然都出了一个灵异主题的包，那就要灵异到底，对不对？不要变得很可爱风。这种灵异主题的包就是要够惊悚才好玩嘛，是不是？所以我真的是希望能够恐怖一点啊，不要太可爱。不过目前这样看来，这个包以小型物品包而言，应该内容算是比较丰富了，对不对？好吧，那大家有什么想法都欢迎一起讨论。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影片，如果喜欢的话可以帮我按个赞哦，会给我很大的鼓励，非常的感谢你的支持。我会持续更新 Sims 最新消息，所以可以按下订阅，开启铃铛就可以收到通知。感谢收看，我们就下次再见，拜拜。